式的袭击，其中有6架的无人机锁定了住宅建筑，直接撞大楼，炸出了巨大的火球。另外，在俄乌前线参战的北韩军人竟然传出误射自己人，当做了炮灰。他们打仗的薪水也曝光了，每个月每个人领6.5万元的台币。不过，这多数的钱最后都进到了高层的口袋里。 无人机呼啸，直至撞上俄罗斯中部大城喀山一栋37层高楼，炸出巨大火球。马上又来一台，撞破另一栋建筑爆炸，有如911式的攻击来自乌克兰，出动8架无人机，其中6架锁定住宅建筑，俄罗斯拦截3架，当地紧急撤离居民，机场实施管制。特别的是，无人机飞越1400多公里来到喀山，表示乌克兰已经掌握深入1000多公里的攻击能力。 看到俄乌前线，北韩军似乎又在当猪队友。2名北韩兵被敌军无人机锁定，开枪射击却没打中，结果反而误射前方自己人，当场中弹倒地。看来天兵训练不足。有人则是兴奋操控无人机，神准打下敌军3架无人机。 消息传出，到俄乌战场打仗的北韩1万名士兵，月薪高达台币6.5万以上，是北韩人平均快2年的收入。但这些薪水就跟北韩派遣移工一样，大部分都落入最高领导人金正恩的口袋中。 어떤 기술적인 면에서 좀 부족한 면은 있겠지만 싸우고자 하는 용기가 러시아 사람들보다 더 많을 거라고 저는 봐요. 目前北韩军1万人已死100多人，虽然外界看来是炮灰，脱北军人却认为，就算北韩军没有实战经验，但他们忠诚、很积极战斗，加上魔鬼训练，环境困苦和缺粮，让他们身体素质好，更能适应作战环境，不能轻敌。记者王勋报道。